哎，有没有一楼带超大花园、50-60平花园那种房子呀？有，在前方。我这刚买点面包，正打算去拍呢。一楼那个花园能有50-60平米大，也是我的一个粉丝，买了房子闲置很多年了，一直也没来住。而且呢，咱小区门口呢也有成熟的商业，便民市场，包括青岛航空学院、东海幼儿园、小学、初中、高中、南山大学航空学院就在咱家门口。咱家门口还有一个正在建设的临海公园。走，带你们看看。左手边这儿有一个洗浴中心，也可以蒸桑拿之类的。前方这条商业街就在咱家门口。前方这条商业街，大家看看啊，有这个照相馆啊、超市、各类美食饭店、药店、诊所，还有一个东海医院、海鲜面馆、面包店、理发店。这个就是东海医院，大家可以在这儿输液、打针、吊瓶啊之类的，简单包扎，这儿都能进行了。那么我们这个小区呢，距离龙口市最好的医院人民医院3级1等医院，开车也就是5-6分钟的车程。派出所也在咱家门口，在这儿有一个东海派出所办事处。正前方这个位置啊，就是正在建设的临海公园、海滨公园。整个东海的社区服务中心也在咱们小区，大家看，就在前方的这个物业会所里边呢，可以打球，一些业主活动都在这个会所。走吧，带你们看房去。到咱家门口，从小区北门进来就是，大家看看小区这个楼房的外立面情况。这是一个中间户，咱这栋楼住的业主还不少，大家看看。1、2、3、4、5，咱家门口就有5辆车。反正网上好多网友也说，怎么也看不见人呢？其实差不多每栋楼住都能有个4、5户吧。进家看房，这咱家花园，哎，这下面是种的啥呀？是野草，哦，不是菜，野草。这个花园绝对有将近60平方，特别的大。你看，大家可以在这个地方露天烧烤啊，晒个被啊什么的，然后旁边这个地方一溜一溜的可以种点自己喜欢的瓜果蔬菜。然后之前这个房东呢，你看这儿还弄了个水池子，这水池子可以在里边种点荷花、莲花，养点金鱼啊啥的，特别好。旁边还种了好多好多的这个葡萄树。看看，人家看看。咱们家呢是客厅通向这个花园的。好，从入户门开始看，这个房子是60平米，买60平米送60平米的超大花园。进门左手边这个地方是一个餐厅的位置，房东还把它放了一个冰箱，可以在这儿吃饭。然后这边呢可以放一个鞋柜，放点鞋啊啥的。进门右手边是卫生间，卫生间也挺宽敞的也放了，你看这边洗脸、马桶，然后这边洗澡，洗衣机的话也可以放在这儿。也可以把它放到阳台上。看一下主卧室，房东告诉我说这个地热，下面是地热铺的地板什么的。然后大衣柜，这大衣柜好大呀，哇，能放好多衣服上面又做了那么一块。然后这个地方睡觉，现在是上午的将近11点，你看大家看一下这个采光是非常不错的。之前这个房东也是在这儿常住，做了双层玻璃，保温效果是非常不错的。孩子在这边上学，所以说大家考虑就是说上学的话，可以考虑这个小区。这个小区门口就是各个学校。好，再看一下厨房，厨房呢非常的宽敞，太大了 ，L 造型，这边可以切菜揉面、包饺子，这边炒菜，这边刷碗。然后这边呢可以放一个冰箱。好，然后这边呢就是咱们家大客厅了，客厅通往花园的。客厅旁边就是餐厅。这个户型的话，作为南向户型，这个户型还是挺好的，一室一厅分开的沙发、茶几，这面可以挂电视，然后还有空调。这个房间里边的空调呢也是都带的。然后呢，客厅通向花园，先有时光建议把这个拆了，这样咱家这个客厅显然就能更加宽敞了。这边是阳台的位置，上面可以晾晒衣服呀。然后洗衣机的话可以放在这儿，
之前这房东也是呢，特别的规矩，做了好多这种柜子哈，就是增加收纳空间，这样不至于显得太乱。好，现在到花园了。你看这房东，这也是他自己建的，里边可以放点工具啊，拖把呀之类的。这就是咱们家超大花园，花园种点花啊，种点菜，露天烧烤都是非常不错的。好，这个房子贤主时光就给大家参观完毕了哈。买60平米的住宅送60平米的超大花园。喜欢这个房子，喜欢贤主时光视频的，给贤主时光点赞、评论、关注加转发，点赞查案，感谢大家的一路观看和陪伴，拜拜。